停一下！网恋奔现第4次见面，你什么时候跳到100个？无语死了，谁约女孩在大风里跳绳啊？来，帮我拿一下。小个子爆发力是可以，我就是吃了腿长的亏。接下来是双人跳，要不是为了下一步，谁大冬天跳绳啊？双手扶着我的腰。中计了！在大风里当然是要踢毽子。这干嘛呢？嗨，小轩。哎 ，hello， 这是疼呀，就是啊。咱俩手嘛就打听别人隐私的。来，接着干。那我昨天晚上没睡好，不能看，不能看，太没礼貌了。你这小身板练得不错。OPPO Reno9内存真大，10万张照片都能装下，用起来还不卡。马上就要见鸭屎香菜了，这是我给他准备的吃的，一袋不够还有一袋。这塑料袋不是垃圾，是我的行李，好兴奋呀！小轩，你睡觉了？谢谢。我要让他坐床上，他会多想吧？让他坐椅子，椅子多硬啊！你脱了鞋上床躺会儿吧。还不如站着别说话呢。不是，你坐。不用打扫，我给你倒点水。哦，谢谢。差点被抓住了，这什么被抓住了？又没有怎么样。酒店的水壶，厕所的水干净又卫生。不喝了，我这就走。我送送你。哎呀，在网上都好1个月了，客气什么呀？ Oh honey， 走了。脱什么鞋呀？